给各位参考啊，因为我相信这东西过一阵子，也许你会忘得差不多了。因为这东西其实说真的，尽量还是不要只依赖你的记忆力去把它记忆下来，因为这东西很快，尤其像程式的部分啊，你说你上课即便写出来，回家叫你重写，你可能也是会有问题。好，尤其是有些 VBA， 那这里面当然蛮多范例提供给各位当参考。那至少我讲过了，你至少你要学会什么 ，Ctrl+C，Ctrl+V 哈，修改应该会吧哈，连这最基本能力我都没学会哦。你这一次来上可能就至少了，这最基本的哈 ，OK， 了解 VBA 怎么产生哈，那至少你有概念了，会比别人完全没学过的应该还会有比较多一点的了解，尤其 VBA， 那 VBA 到底能做什么？我第一次上课就讲，你要不你就产生一个按钮，按下它，它自动帮你完成。那我们这一期的入门是比较基本的，不可能做得很复杂啦，一键要产生报表，那可能离还有点距离。但是你要能够做到后面那个复杂的，就是从简单开始。你如果前面简单的部分还没做办法做出来，那更不要说后面的进阶。那前面比较是趋近于就是储存格、栏跟列，或单一个工作表，顶多是跨一个工作表吧，你不可能太跨太多。那未来当然也许比较进一阶的话，它可能就多工作表，或者多工作簿，或者是再跟表单、资料库、网路，当然做很多的综合应用，那你当然才有办法做出更复杂的东西。不过前提是都是从这个简单的基础开始。那前面上课的东西啦，其实都在这里，所以回头啦齁，我是建议啦，这东西其实第一个你一定要花时间，不管去听完之后去，那第二个一定要去做啊。所以如果你肯愿意花时间呢，我相信你的收获一定会比别人更多。而且我在云端上面齁，也帮各位累积了还蛮多的东西啦，所以你如果懂得运用这些云端的资源，我相信可以学得更好，比齁完全没有这些东西的学习方式啦，我相信应该一定是不一样的。 OK 哈，就是说如果我都没有做这些事情的话啦，可能你到我们上什么，可能有些同学已经忘了差不多，第一次到底上什么，好像是上什么，会有很快就忘记啦。说真的，现在人的记忆力都很差的哈，因为平常说人家讲赚的钱都是真的，吃的东西都是假的，吃了很多东西哈，不知道吃了什么。 OK， 那当然这地方的话呢，就是会有这些啦，回去可以再了解一下，然后利用那个云端白板，那云端白板里面的话，我帮各位每一次上课都有整理，所以1、2、3、4、5，我们今天是到5了嘛，所以你把它打开，那上个礼拜的程式码在这边，那当然还有其他的 解答，比如说人事考评今天这一题，你就反正一定会有个范例题，那云端上面也会有个解答。 OK， 所以你就 回去就找一下。那另外当然你也可以，如果这期结束课程结束的话，这个连结，也许将来我会每一班都整理，所以也许会连不到未来。 OK， 不过你可以自行备份，因为我没有限制你们可以备份的权限，所以如果你要备份的话也非常简单，你就登录你的 Google 账号，上面有一个什么呢，下载，它可以把我上面所有的东西，它会自动帮你下载成一个 ZIP 的压缩档。 OK， 你只要把它解压缩，所有东西呢都会在你的电脑里面了。 OK， 那这个动作我想各位自行再备份好了，OK， 因为这东西如果你要将来要再用的话，至少方便 找到了，那如果说你要自己备份到你云端上，我想 也是类似的方法，你就下载然后再把它传到你自己的云端硬碟，你以后就有自己的云端，也有我这些东西，永远都存在，OK。好，这个部分的话跟各位说明一下那个有关我们上课的相关资源的说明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这个人事考评的范例啊，因为这边有总共有四个分别的职称，助专到助理员，然后里面要做什么呢？其实，道理每一个其实做的事情都一样，所以四个做的都一样的话，那你不需要说你做四个工作表是做四次啦，你做一次就好了，然后再把公司复制到其他工作表就可以了，但是有一些地方可能还是要做一些修改，那怎么做会比较快？首先呢，各位了解一下，第一个，在这个单位 OK， 单位指的是什么呢？
就是说呢，找到这个中间108有没有？343、322，然后到单位的这个地方哈，去找到有一个所谓的单位的对照表，它会有一个单位的代号，由代号去找到单位的名称。所以这边的话，我们会需要那个名称，而不是它的数字。所以你可能需要怎么样？所以这个在公式里面有个名称管理员，你可以看一下啊，这边有一个单位。其实单位就是对照这个对照表，所以有些对照表已经帮各位先建立好了，包含就是单位、组别这些嘛，升等哈，然后考评、考期等等的这些东西。那我们第一个单位是 108， 请你帮我查出来。组别的话呢，基本上呢，你可以看到组别这边有个对照表，那就是 A B C D E， 所以就是第七这个 A B 这个 A 有没有？B、C 啊，就是它的组别，所以你要把它查过来。那升等的话呢，是根据第一个字，升等的话，你可以切到升等这个。一的话表示柱专，二的话表示领主。OK， 那就是说呢，如果我今天第一个字要查过来，那你去对照表查一下，到底它是哪一个。不过这边会有个问题哦，就是说呢，它这个代号哈，这边是1234哦，这个是数字的1234。那你如果用那个，比如说你要去，把第一个字查，第一个字先切出来的话，通常会用像 left 或者像 mid 啦哈。然后你切完之后，因为它是文字函数，所以切完之后，比如说你要第一个字，它回来的是一个文字，所以文字跟后面的对照表是数字两个相比较，那就会比不出来。所以我前面好像有跟各位提示一下哈，其实在那个试题里面也有说哈，升等利用 value。函数，就是说呢，你查完之后，你可以怎么样，让它先转成，数字再来比，才比得出来，否则的话会比不出来哈、哦。那再来就是所谓的那个它的考核成绩就是这边三个成绩，可是三个成绩里面哈、哦，必须想要把它相加除以三，或者用 average 函数给它三个成绩，它帮你平均就对了哈、哦，也就算出这三个成绩的平均，但是三个成绩。分别有甲乙丙丁啊不，不 U 甲乙跟 A 加 A 减等等的。那但是它的对照的方式啊、哦，其实反正也是差不多了啊、哦，基本上只是说把成绩查出来，再相加除以三，好、哦，那你就可以得到它的考核。那笔试的话，就是这个成绩占30%，所以其实你可以把这个成绩乘以0.3吧，这个成绩乘以0.7啊，那就是笔试成绩。那最后把这两个成绩相加就是合计，最后就是名次了。OK， 大概逻辑应该你可以理解了哈。那怎么做？我想各位先试试看好了哈。那待会我们再来看哦，如何第一个快速的把一个先做完，再来呢把一个做完的这个公式呢再分别复制到其他的，好，那最后这个地方就可以完成啊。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那这一题呢，主要也是利用最多的是 VLOOKUP 函数啦，当然如果你要用其他函数 lookup 或者其他也可以，不过这一题相较之下用 VLOOKUP 函数是最简单的、哦、它如果像将来你要的是一个所以你第一个是 VLOOKUP 函数，第二个是用那个我们前面讲过文字函数里面的切割字串，比如说我的单位是在108，那你要怎么样把108切出来，那我要的组别是在 A， 升等是在第一个，好，那你如何去切割字串？哈，后面的话呢，就是用甲乙丙啊，就是 U 甲乙哈，跟那个 A 不同的 A、B、C 的这种，怎么样去做对照表再平均？好，那这个部分我想各位是先试试看哈。